在新冠确诊康复之后，还是要小心，有可能再次传染，甚至第4次感染。还有最讨人厌的就是长新冠的问题，像是歌手郑秀文，她的长新冠长达半年之久啊。慧文姐，对，郑秀文大家都知道，她其实准备本来是在去年要准备开这个演唱会嘛。其实疫情结束之后，其实大家都是很期待这些艺人可以赶快就是出来开，对，陆续开唱。那可是呢，她真的有点太勉强，因为她本来预计是在去年的7月要上场，结果呢5月就中标了啊，5月就确诊。然后呢，你看这个其实只隔了短短2个月，基本上是不太可能完成这件事情。7月就要开演唱会，因为你知道他总共排了13场，然后每一场呢可能要唱唱跳跳3个小时。你觉得就算是一般人，这个体力受不了，体能也要非常好，何况他是刚确诊的这个，所以他后来当然就是非常遗憾的跟大家宣布，就是说他只能往后延这样子。但这一延呢，其实也延了1年，因为他在这中间呢，后来大家看到他又再度发文，是在今年初的时候，他就说确实我光是在调理、在调养的部分，我就花了很大力气。然后因为本来身体，因为我相信很多确诊过的这个观众朋友应该也很有感，就是你会觉得身体很虚弱，然后你会觉得上气不接下气，然后他自己本身就是有咳嗽、有声音沙哑，基本上这件事情光调理就要蛮久的。好，那后面我们再来分享的是，有一位这个51岁的这个女性的患者哦，她本身呢有这个确诊的这个新冠，然后当然她也是一度怀疑说这个一些相关症状啊，是不是她是这个长新冠的部分？对，因为她是痊愈之后还是一直陆续在咳嗽，好，陆续在咳嗽。那结果她去检查之后，居然不是这个不是长新冠，对，跟这个长新冠可能比较没有关系，因为反而在肺部照到了1.5公分的这个结节，好，就是肺癌的部分，所以后来是赶快紧急手术之后，才处理掉他这个长期咳嗽的问题。这样，那我们看到呢，其实刚刚前面也提到了，其实很多人是1确、2确、3确，3确、5确，反复感染。然后这一位这个澳洲的免疫学家，他的这个整个家庭真的还蛮惨烈的，因为你知道他有算过前后，他们一家5口，就是包括他跟先生，然后3个小孩，总共确诊了14次，14次。哇！他说他自己3次，他先生4次，然后2个比较大的孩子各3次，然后老幺才1岁也中过1次，所以他说，其实他仔细回想，大概每3个月他就来1次。哇！对他来说，他也觉得说，好像感觉上，不管是大人或是小孩，都似乎在确诊之后，身体的状况就会比较差。其实确诊之后，蛮多人都会经历一个症状叫做咳嗽。可是你看哦，其实郑秀文她的咳嗽其实还是跟新冠有关。然后这个陈女士，其实她的咳嗽最后却被发现是早期的肺腺癌。这边就想请问一下田医师，这种咳嗽，尤其现在长新冠，后面可能又再来一次感染嘛，哈。那这种情况的话，这种咳嗽要怎么做区分？这个真的这样咳嗽真的很难，但是我还是要再破解一下大家的迷思。我跟那个免疫学家刚好相反，我在急诊第一线，我也插管急救过确诊者很多次，而且我其实现在因为现在确诊者很多，我每天都会跟确诊者接触，但我到现在还是天选之人啊！你要不要先敲第一3下？对，哇，好厉害哦！是因为就是我又要消音了，就是多喝水，多休息，正常的生活，就把你的免疫力养好。对，所以像今年年初到现在，我们可以看到新冠啊，然后梅将军啊，或者是那个陆续都在来，对，一直在比来比去，就是一下子这个高一下那个高。但是最近真的是新冠，大概我如果开10个检查单，有2个以上一定确诊。哇，对，所以这么多，所以大家又开始回到了当初那个长新冠，所以很多人都会开始怪新冠。那可是其实也有梅将军感染一直咳的也有肺炎之后一直咳的对，所以其实只要是肺部的感染，你都可能会一直咳。你可以说它是长什么症候群。那但是还有，我们就可能我们会一直把它重点放在新冠，但是其实只要是有刺激到你的喉头或者你的肺部的呼吸，都可能会造成咳嗽。比如说鼻涕倒流啊，比如说你本来就有气喘的问题啊，或者是这个咳嗽常常出现在夜间，就是你睡着的时候，你的胃酸冲上来刺激你的喉咙造成的咳嗽，或者是其他的。对，我们这个全世界不是只有新冠病毒感染，对，还有病毒啊、细菌啊、梅将军啊，这些都可能造成咳嗽。还有就是一定要小心，如果这个咳嗽太久了，你又没有其他感冒的症状的话，你真的要去检查一下，我们可能真的是肺部也出现了什么结节之类的。对，不过还是要提醒，其实咳嗽跟肺癌的一个发生率还是比较低，多数真的都还是一些感冒跟刺激的一个症
症状了哈。但其实刚刚田医师他是天选之人，刚刚这个免疫医师他是3个月就感染一次，总共感染了14次。这边想问一下康医师，为什么有一些人他可能3个月就感染一次？我自己门诊病人有人1个月就感染一次，但是也有人就像旁边的田医师一样，这辈子可能到目前啦哈都还没有感染过。最危险的地方，没错，还在急诊室呢。对，通常像田医师这种真的非常少，因为我们知道现在，尤其现在口罩令从5月以后开始解除，对，那我们会发现很多人会反复感染，有一个比较简单的原因，是因为大家都用同一台冷气，或是冷气系统都在同一个系统上面，所以你把口罩戴着。或是一点点打开，可能在这个一家里面开同一台冷气，它本身传递力就高。加上我们现在搭公车、大众捷运都没有去注意这个事情。第二个是现在疫苗接种率也是比较低。对。所以还有一些人是属于自体免疫的问题。所以大家不要忽略这个事情，就是说，如果你会有反复感染的时候，像田医师，我相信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田医师的保护一定他保护的最好。但是我们有时候，我们如果在看门诊的时候，像田医师这样全副武装病人可能会骂我，你知道吗？然后戴那个 N95，然后戴那个面具可能病人会骂我。但是我想问一下田医师，因为他是天选之人你在急诊室的时候，你会用什么样的装备给大家参考？我相信大家比较难天天戴着 N95 口罩。又会消音喽，就是勤洗手啊，戴口罩。就真的是这样子，那防护的工具，因为像我们的门诊中，有时候我们现在啦，通常会戴的就是一般民众戴的口罩。是，那你会特别去戴 N95 的口罩吗？其实我现在不会，因为而且你有没有发现，我们的政策并没有叫我们一定要做什么防护，我们现在也没有要分流，对不对？对。其实，而且确诊者你也可以到门诊，确诊者你可以到处走，你只要戴好口罩、勤洗手就好了。但是我最近常常遇到的比较重症的，都是他一来的时候，家人就是那种早知道我就给他戴口罩早知道一定是我哪一个步骤没做到可是那个步骤其实我们一直都有在告诉大家。对。那么讲到长新冠，一定要提到一个名词叫做脑雾。脑雾其实还蛮困扰医生的。对，其实长新冠里面有3个，一个是疲倦类，还有一个就是脑雾。大家不要太轻忽这个，因为根据 Nature 这个杂志也分析了，很多人得了长新冠，在发生的比率的时候，发现他脑部即使是轻微损伤，他的脑的神经元还是受损。因为我们看到这个新冠病毒的入侵到脑袋的时候，它会造你的葡萄糖代谢我们这个名词的受损会没办法它的分泌我们所谓的3磷酸腺苷，就是 ATP， 它其实是一种核酸。它是我们细胞里面的能量传递的货币，所以它这种情况会造成我们中枢神经系统的发炎和受损。所以很多得到说是脑雾呢，其实它会发现它的临床症状，你会觉得我们说雾的就是你的注意力思考这不集中，有点像你说是不是退化？其实它不一定发生，它有发生癫痫或是发生中风不一定，但是它这个症状会持续一段时间，就是注意力不集中健忘精神疲劳这些症状。不很典型，但是只要得过新冠，尤其是你有得过2次、3次的人，这个症状会比较明显。所以其实如果长新冠后你出现一些你觉得注意力变不集中，或者你觉得你好像感觉到疲劳，而这种疲劳可能你长久的休息一直都没有缓解，还是要小心，可能是脑雾找上门。那要如何对抗长新冠的问题？中医跟主厨都有法宝要教给你哦。大家好，我是健康主播郑凯云。喜欢我们的影片呢，欢迎帮我们订阅、按赞、分享，还有开启小铃铛。另外很重要在底下有个超级感谢，可以按下去表达对我们的支持。